玩个游戏吧。快走，走，快点，快走，你快点，快点，快，走。你想干什么？在陆军学校的时候，你猜哪门科目最出色？只要大家规规矩矩地站着别动，我就不会射偏的。药已经被毁了，你有什么气就冲我来。小南，别去。别去啊，小南！小朋友，叔叔说过了，要站着别动。小南，快放头上，放头上，快！慕容先生说不说？你。陪他，我就送你们去团圆吧。说还是不说？我说，说吧，药材呢？我说，你来，我告诉你。谁干的？这到底是谁干的？弟弟，小姐，流氓，这是谁干的？是谁要害死我爹的？是日本人，一个叫松桥的日本人干的。日本人？那为什么别人家都没事，偏偏要害我们家呢？小姐，你要记好，叶万全这个汉奸出卖了老爷，老爷死不瞑目啊。叶万全，不杀松桥，我誓不为人。
美丽的女人是永远不用说对不起的。小姐，你是南京城里最耀眼的玫瑰，不知道我有没有这份荣幸做你这朵玫瑰的守护人。大佐，我今天有点累了，不能陪你跳舞了。没什么，可能是跳舞跳得太累了，头好痛，想休息一下。那正好，我扶你上去休息一下吧。到底是谁？把酒喝掉！我说了，把酒喝掉，不然我开枪了。
到了吗？拿到了。你受伤了，换我来。组长，下个路口你下车，从路口走。你别说话了，换我来开。组长，任务第一。侮辱组长，请你迅速离开。不行，要走一起走。没有什么事情比完成任务更重要的了。哥，赶快走，要不就来不及了。走。慢点儿，百合。赶紧离开这儿，后面有鬼子，别往那边跑。和，闺女，那边走。那边，快！站住！那边，站住！干什么呢？太君，我们是好人，上山采药。那看到我们为什么要跑？我这闺女天生胆小，看到太君拿刀动枪的，心里害怕。站住！我们没犯什么法呀！放开我！太君，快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太君。走，太君，老实点，快点，快跑！谁？小兄弟，鬼子都叫你打死了？对，都死了。哎呀，小兄弟，感谢你救了我们父女俩，我无以为报，我请受我一拜。哎，老乡，咱不讲究这个，不讲究这个。你是新四军？对。你们的部队不就早就撤走了吧？我跟几个兄弟掉队了，所以就只好躲在山上。啊。你们还是赶紧赶路吧，要不然一会儿鬼子又赶上来了。哎，对，赶紧走，闺女啊！老乡，老乡，嗯、你们是本地人吗？是啊，怎么了？这山也忒大了，我一路跑下来的，找不到回去的路了。你住在什么地方？庙里。哪个庙啊？关公。拿大刀的那个，后山二里沟的关帝庙。
哦，对，就是关帝庙。你们知道怎么走吗？我知道，我带你走。哎哎哎，闺女，咱们还得赶路呢，啊？那你们给我指指就行了，就不用带我走了。不行，这山路不好走，我带你走，走吧。这合适吗？你救了我们，这是应该的。跟我走吧。来。哎哎，百合呀、啊，百合。好了，走吧。嗯，妮妮，过来。长官，干什么的？啊，我是隔壁小陈村的，东家雇我来干农活，跟他们一起的。里面什么东西？全是工具。走走走走走，等等，妮妮，过来。嗯嗯，走吧。潘同志，上级的命令很清楚，让你们隐蔽待命。这我知道。其实我能理解你们的心情，我可以和上级领导联系，转达你们尽快归队的愿望。三天后你再来一趟吧。还要再等三天？我明白上级让我们隐蔽待命，是为了保证卫生小队和伤员的安全。可打起来，团里缺了我们怎么能行？吕赫至关重要，请务必潜入雀山城完成任务，慕容干急不急。木呢？老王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来着。老王。慕容，记住你的任务。不行，我家仇还未报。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完成任务。慕容，你是慕容家唯一的孩子，别白白送了性命，快走。那你呢？你别管我，我对这一带很熟悉了，我有办法逃出去。慕容。快走，快走啊，走！Oh, my God.
不知道，刚才我出门的时候看到他一个人被一帮小鬼子给追。他吃了鬼子的黑草，伤势很重，我只能给他简单的包扎一下。你们这儿就没有一个大夫可以给他做手术的？我们全县让日本人占了，我这个药店也是日本人的地盘，他放在我这里很危险呢，得尽快转出去。转出去？嗯，这会往哪儿转？ 怎么转啊？这个，哎，我想起了一个人，就在我们镇的西头，有一个姓叶的，叫叶万全，他有个女儿，叶百合。对对对，好像听说他也会一些西医的手术。可是他现在不在镇上。你怎么知道？他现在就在山上，跟我们在一起呢。要不把他给送上山，让那个叶百合给治治。现在鬼子盘查的很紧，要是把他送出去。 日本人问你的时候，你一句多余的话都不要说，只要把证件递出去就行了。我知道了。太君，车上是我的朋友，我送他们出去办点事儿。身份证を見せてください。 彼女、小田さん、ここは検問所ですので、どうかそちらの方の身分証をすぐに。小田さん、私の言うことはわからないんですか？小田さん、車を降りてください。 バカなこと。俺の証明書まで調べるのか、無礼な奴だ。自分で見ろ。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。視察事件があり、松葉節中佐から厳重に検査するよう命令が出ていましたので、失礼しました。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。 开路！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会说日本话？你们又是谁？
你们要去哪儿？你受伤了，我们给你找一个大夫。不用了，请你们送我去雀山，去雀山城。他怎么又晕倒了？他体内子弹没有取出来，必须尽快实施手术。前面就是蓝楚山，我只能把你送到这里了。主任！主任！哟，慢点！怎么回事？哎，慢点！慢点！潘阳，这是什么人？自己人，我在路上碰到他，被鬼子追，就顺道救了。白鹤，你能救他吗？他吃了鬼子的黑枣。这伤口包扎的不对，赶紧拆了。唐静，小心点，大家搭把手来。慕容上。百合，走。哎，百合，爹有话要跟你说，出去，放开我，出去啊！百合，出去，闺女走啊，走！哎呀，我不走，走啊！闺女，这人救不得呀。你说什么？你看到那只表没有啊？你知道他是谁呀？他姓慕容。是慕容尚的女儿慕容秋啊，你救了她，她醒过来之后能饶得了你爹吗？她是咱们叶家的死对头啊。爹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爹当然知道啊，爹知道你心肠软，肯定会救她，可这山上谁都能救，就是不能救她呀。他们全家几十条人命都和爹脱不了干系啊。所以你为了逃避责任，就你眼睁睁地看着他去流血死了吗？爹也不想啊，可爹这么做是为了保全咱们叶家呀。趁他还没醒，咱们赶紧走啊！这山上还不缺救他的人，走，闺女，走。爹，啊！我本来以为你就是胆小怕事，可是没想到，你居然是这么卑鄙的人。你这么做，跟小鬼子有什么区别？哎，哎，闺女，给我，主任，这怎么办啊？来，换纱布，他伤势很严重，必须马上手术。可是我们这儿已经没有大夫了。我来。啊，你行吗？我是象牙医学院的学生，我学过手术，如果你们信得过我，就让我来。好，听他的。嗯，好，你来吧。行，你来配合。好，快去上锅开水，要滚烫的，消毒用。啊，快去把窗帘拉上，把主升灯点上。好，针线也要消毒。哎，来来，让开让开。血来了。草药啊，纱布、胶布，毛巾给我。
好了，希望老天保佑他能安然无恙。辛苦你了，你也赶紧休息会儿吧。走吧，跟我来。哎，慢点啊，走吧。你把这收拾一下啊。好，你要好好照顾他。好。喂，哎，娘子，你怎么样？こりゃべっぴんな中国の綺麗な女の子だ。マイコのどっちがいい？そりゃ中国の女だろ。ちょっと楽しいことしようぜ。滚开！小熊，段大哥，麦克，快把小熊带走！段大哥，小熊，段大哥。抵抗了！我知道你的枪里已经没有子弹，这是我们日本人的地盘。如果你再这么拖下去，我想你也没有办法逃出去了。识相的，赶紧出来投降！
弾薬庫の装備です。腐ってる女。
どうしたんだ。お前見てみろ。おい、長官の車だぞ。どけ。你的狗眼，看看老子是谁！马队长，你把我的玉儿害死了，今天我就送你上西天！马院长，马亮，你疯了！谁让你跑这跟日本人干仗？不用你管我。那袁副团长怎么办？地上有狗，谁去杀？谁也不能阻止我替玉儿报仇。报仇有的是机会，炸了鬼子的飞机，阻止西军战。才是当务之急，鬼子的哨所就在附近，他们很快就能听到咱们的动静，赶紧开车走。行，你给我妹子报仇，速战速决。要死吧王八！等一下，我可以告诉你们个秘密，来换我的命，但是你要保证，不要杀我。王八蛋，你耍花样是吧？听说你们要炸飞机场，其实。细菌弹不在飞机场，你们炸了飞机场也没用。细菌弹的存放需要有一定的温度才能保存，所以要到用的时候才临时从弹药库拿出来装上飞机。你们就算炸了飞机场，这细菌弹还在。本国只要新增飞机，到时候细菌弹同样能发挥它的作用。你卸下所有装备，马上通知袁团长，不去机场了，去弹药库，快点。是。你站起来。凭你一个人的力量能闯得进去吗？我能走一步算一步，但这第一步让你来帮我。走，别哭，他出车让坐车给我还开心吗？少废话，都给我让开，要不然我就崩了你们长官。带你不带走的大美女，我打！
命令。快走。刘队长，马和姐，三和姐，你们来了啊！我们在机场埋伏的时候，得到马月良兄弟的情报，得知细菌弹还在弹药库里，我们立马就赶来了。袁队长，马大哥牺牲了，鬼子的援军刚刚赶到。这群混蛋，小鬼子一定是来取细菌弹的，都给我看好了，一个都不能放出去。安装了电网，这力守难攻，看来啊非得硬闯不可了。三顺，哎，去，你跟你的表示还有医疗小组留在原地照顾好他们。好，手榴弹准备。掩护！
としろ。Thank you.
掩护。是。来了，你们照顾伤员，其他交给我吧。小心啊！你是？我是来帮助表哥总部长的。听说你们要炸机场？那只是我们的原计划，即使炸掉再多的飞机，鬼子也会增派新的。现在，他们的细菌弹就藏在这个后面的山洞里。我们必须得摧毁掉，这样才能从源头上杜绝细菌弹的扩散。我们打了半天，只剩一座碉堡了，还有一名隐蔽的狙击手。狙击手交给我，其他的你们看着办。啊，小心。最近どうだぜ爆発させろ快阻止他们引爆狙击弹是
小心！